在去往罗斯托克港口。我们走到哪里下雨。这是我们家樱桃妹妹第一次坐这么大的轮船。大家好，朋友们都叫我自由公路。这是我以车为家，边工作边自驾环球的第8年。如今我们带娃从大理开车出发，第5次自驾穿越欧亚非大陆，挑战从中国开车去法罗群岛。我们离开了上期讲的德累斯顿，准备历时2天穿越整个德国北部，直接去往罗斯托克港口，抵达去往法罗群岛之前的最后一个国家丹麦。由于我们这是第5次自驾穿越欧亚非大陆了，所以在途经柏林这种常规大城市的时候，我们就没有停留，直接路过。6年前、4年前、今天，我们都来过柏林的这里东边画廊，也就是大家口中的柏林墙，打过卡、拍过照片。今日不如往日啊！现在这个地方全是人了，而且都没地方可以停车了。我们是找了好久才能找到一个位置。那个当时最著名的那幅画，东德和西德的2个总统之吻，那个地方全是人，满满的，那车根本没办法停。在欧洲自驾旅行，通常赶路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停在高速服务区里，既安全又有生活保障。第2天的清晨，白白做好了早饭，我们一家人吃饭整理后，开始自驾200多公里去往港口。现在我们在德国，正在去往罗斯托克港口，然后下一站进入丹麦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不跑高速了，主要是高速不限速，我们这个车也跑不快，在高速上也没啥意思，就走一走乡村吧。大家现在跟着我们一家人的镜头啊，来今天沉浸式的看看德国的乡村。天有不测风云啊，我们走到哪里下雨。今天走这个德国乡村又下雨了。给大家看看，这个就是德国的小乡村。其实在欧洲的乡村里，每一个地方都会有一个教堂，就相当于那样，但是他们的建筑风格啊什么的都不太一样，教派也不太一样。目前的德国真的是外面好冷啊，又湿又冷。我觉得人家有这个习惯是挺好，真的是。HRF 的是那里扫叶子，我们不有很多落叶嘛，人自觉的扫，因为这里也没有清洁工，那就刚才那个马车上还有个大姐过，我们走欧洲的村庄啊，经常会碰见这样的一个地方，就是火车道和这个公路交集的地方。这个现在我不知道在国内还有没有啊？以前我小的时候，咱们国内也有这样的情况，不过现在规划都不会这样了，这避免有危险嘛。但是你看，他们现在这边还是这样的，尤其在俄罗斯有很多这样的轨道。要是不赶路，高低得从村子里待一待，体验体验。夜晚在赶路去港口的时候，本来就只剩1个多小时就要开船了，结果在这途中还碰上了交警拦路查车，这让我们更加雪上加霜。Hello. No. 父母这抓我们呢？你咋叫人害？所以你不用害怕，人家只是在检查。这是我们家樱桃妹妹第一次坐这么大的轮船。我要坐那个船，哪个船？那个。哦，那个是放集装箱的船，这个是人坐的船。